我们今天到丰岩的果菜批发市场来参加一个很有意义的事情，就是我们爱心食材交流平台的开幕。那我们家庭起店一定是很用心的，要把台中市的爱心食物银行的体系发展得更健全，来推动各项创新的做法。台中市是首创制定食物银行自治条例的地方，那么今年也已经上路，让好的政策能够制度化来保障，也集结各方的力量来推动。所以咱的台中市成立爱心食材交流平台也是全国的创举了哈。这个地方是我们丰岩第二个加入的市场，对外亚伦其实有在讲哈，所以当中呢，今毛的安丰馆的我们的听起来蛮有面子的哈。这个有400多个摊商哈、来参加支持，展现出我们丰岩人的爱心，也让这个区域的资源可以做更好的利用，所以让摊商拍手点头。这个爱心食材交流平台跟社区照顾关怀据点的结合，我觉得是一个很完美的结果。像早市开办的食材交流平台，周转率就很高，当天拿出来的食材当天就会消化掉，这就是最好的证明。这是一个成功的模式，希望我们可以让全台湾的人都可以来了解这个模式，来学习。所以我们也希望这样的模式不只是在台中哈，我们也希望将来可以推广到其他的县市，让我们能够善用所有的资源来照顾更多需要帮助的人，让台湾变成一个更温暖的地方。刘翔，谢谢。